我是瓜皮儿，闪电侠第7季前情提要。白瑞体内的神速力所剩无几，为了守护城市，纳什贡献了多元宇宙粒子，与全部威尔斯们付出生命，替白瑞打造了新的神速力。城市的危机暂时解除，可镜像大师伊娃还在活动。失去了威尔斯的闪电侠小队也失去了主心骨。希斯科从亚特兰蒂斯跋涉归来，举行了送别仪式。闪电小队的每次胜利都伴随着一个伙伴的离去，这对他们来说打击巨大。最自责的便是白瑞了，可他不得不振作起来。镜像世界里还有人等着他去营救。阿莱格纳一直看着纳什带来的照片，长大以来，纳什是唯一一个对他好的人。这时他的电脑里收到了一封邮件，是镜像世界里艾瑞斯寻找卡美拉和辛格的。与此同时，星辰实验室借助亚特兰蒂斯的科技，希斯科打造了一个传送门，能够通往镜像世界。然而他无法启动传送门，稳定性是个难题。希斯科做出了一种假设，他刚要起笔运算，白瑞脑中就闪过了即将发生的片段。在希斯科出口先行一步得到了答案。起初希斯科以为他有过这种猜测，可接下来的所有想法全部被白瑞提前观摩，就好像一台自走量子计算机，甚至更猛。此时阿莱格纳感到目前有2个问题需要解决。当初伊娃离开镜像世界时用到了拉姆齐的血液，这个东西实验室根本没有替代品。二便是受困人员在镜像世界中的位置，只有在2个世界的同一个地点启动传送门，才可能营救出他们。这个问题的答案阿莱格纳带来了。邮件显示艾瑞斯几人相约在镜像世界的实验室会面，他们只需要寻找到代替拉姆齐血液的东西即可。对于邮件如何到来，白瑞的大脑给出了答案。长期在镜像世界存在的艾瑞斯已经在2个维度天平之间达到了平衡。白瑞突然变得奇怪，希斯科做了全面检查，人造神速力不仅仅为他带来了速度，还提升了白瑞大脑的运行速度，能够让他快速做出精准判断，并且能够预测最可靠的结果。为了测试白瑞，希斯科拿出了量子球，这个东西可以不停增强反弹方向的动能，也就是说不动手阻止会一直弹下去。这种无法预测的运动轨迹是测试白瑞能力的好东西。只见白瑞背对疾风，大脑迅速判断出了量子球的落点，并且准确说出了造成反弹的物体。最终量子球稳稳地落在他的手中，可以说新的外挂上线了。没一会儿，白瑞就想到了开启传送门的办法。拉姆齐的血液能够打开镜像世界，其原因是细胞的多变性可以在镜像中形成一层保护层，这种保护层使得伊娃能够安全穿梭于2个世界，也可以称保护层为暗物质粒子，它们会一直包围在伊娃身上。白瑞的办法就是与其作战，然后寻找机会收集散发出来的暗物质粒子，这样就能够启动传送门。至于如何收集，他想到了迪沃的椅子，那上面拥有吸收暗物质的技术，将其与光速粒子加速器融合，即可让白瑞在奔跑的过程中进行收集。以上想法希斯科非常赞同，可他们不知道伊娃身处何方。于是白瑞列举出了所有黑洞藏匿点，计算出了最有可能被袭击的位置。白瑞的思考能力一强起来，希斯科都觉得自己活得多余，这些东西让他去想起码要1个星期。此时麦卡洛克公司内，伊娃观看之前的录像，似乎他已经知道自己已死，只是不愿意去接受。接管黑洞以来，曾经的光系刺客全体投靠。日光罗林斯带来一个消息，他们找到了另一个藏匿点，里面还保留着约瑟夫生前的科技。而这次伊娃决定亲自出手，他赶到了藏匿点，对守卫发起攻击。此时白瑞和希斯科就躲在角落，伊娃的反射速度超越光速，这一点白瑞尝试过也吃过瘪，所以他喊来了外援，他便是能够与之对抗的冰霜。在冰霜拖延的这段时间里，白瑞做好了收集暗物质粒子的准备，计划如他所想顺利进行。但冰霜却遇到了麻烦，本想去支援的白瑞考虑过后，做出了最保险的决定，静观其变。他不能让收集的粒子被破坏，哪怕只有 0.0002% 的几率。白瑞这种卖队友的行为引起了希斯科的不满，他们将受伤的冰霜带回来实验室。好在白瑞做出判断，也是想到了解决方法，所以冰霜并无大碍。这场行动虽然危险而且缺德，但必须承认这是最靠谱的办法了。而随着白瑞用脑频率增加，他也逐渐变成了一个没得感情的神速力计算器。14.2分钟后，白瑞得到了结论，伊娃并不是逃出了镜像世界，而是代替了原本的自己。白瑞回想起上次大战时约瑟夫说出的话，伊娃已经死了，她不是自己的妻子。于是白瑞顺着这个方向进行了计算，得到了刚刚的答案。就如同当初的贾艾瑞斯，镜像体拥有本体的记忆，甚至可能会把自己当成本体。为了印证这个猜想，白瑞黑进了麦卡洛克公司的服务器，这是希斯科都无法做到的事儿。在数据库里，白瑞翻出了那段录像，这样一来，
伊娃不是本人的猜测坐实。此时伊娃正在接受采访，白瑞反手就把这段录像公布于众。电视上的伊娃一瞬间变得崩溃，并且当着电视台的面失控暴走，原形毕露。一瞬间他从一个幸存者变成了怪物。白瑞的这个行为，冰霜和希斯科都无法理解，这也忒缺德了。但他却想过结果，伊娃一定知道小队收集了暗物质粒子，也一定知道会开启传送门。拖延时间的唯一办法就是让他分心，把更多的精力放在感情纠结上。不管任何人，只要情绪变得不稳定，就会做出错误的判断。只有这样才能顺利地打开传送门，救出所有朋友。朋友？希斯科表情变了，明明有一个是你老婆呀。尽管有了解决办法，阿莱格纳还是会不停地思念纳什。塞西尔告诉他，自己母亲曾是一个检察官，在他去世后留下的一个公文包是他每次工作都会携带的。公文包留给了塞西尔，每次出庭的时候也会带着，这样就感觉家人一直在身边。白瑞启动了吉丁恩，这段时间来，他在脑中模拟了过程。经过吉丁恩验证之后，白瑞纠结了，他们所收集的暗物质粒子不足以救出所有人，要么耗尽所有粒子救出艾瑞斯一个人，因为他待的时间最久，要么救出卡米拉和辛格两个人。白瑞在脑子里又模拟了一下可能性，如果以投票表决救谁的话，那大家都会选择卡米拉和辛格，2条命显然要大于1条命。得到了这个答案，白瑞决定隐瞒这件事，他想救出艾瑞斯，不是因为对方是自己的老婆，而是艾瑞斯接触伊娃最久，有利用价值。镜像世界里，艾瑞斯和卡米拉在实验室门口会面，但辛格却不见身影。抵达跑道面前后，主世界的人造神速力和传送门也出现在这里。就在此时，辛格出现，双眼散发了白光后就昏倒在地。艾瑞斯不知何时多了一片记忆，记忆中的贾艾瑞斯用棱镜枪击中了辛格和卡米拉，这才导致他们来到了镜像世界，而自己是走大门传送进入。显然棱镜枪引起了副作用，白瑞已经全副武装，随时准备开启传送门。希斯科找了过来，他做了一系列检测。当初斯旺想见纳什身体重生，为了避免纳什情绪过激而死，团队在仪器中加入了混合物，作用就是让纳什不受情绪控制。后来纳什打造神速力时用到了这个仪器，这就导致重获速度的白瑞逐渐失去感情，换来的是超人类的思维速度。希斯科想通过 Talk 来唤醒白瑞的人性，可当他看到显示器上只计划拯救艾瑞斯后，希斯科懵了。他气愤白瑞独自做了决定，任何模拟计算虽然合理，但缺少了感情这个核心元素。白瑞凭什么会认为伙伴们会放弃艾瑞斯？任何东西都可以预测，唯独感情不能。在听到白瑞那个不是人的礼物之后，希斯科不得不启动应急计划。他掏出他娘的意大利炮，与冰霜阿莱格纳包围了白瑞，他们要摧毁神速力，换回白瑞的人性。此时阿莱格纳背上纳什的万能挎包，白瑞不多逼逼，纳米面罩一戴，挡下了人造神速力的致命一击。然而这一点希斯科也想到了，子弹里夹杂了终极零，会减缓白瑞的速度。白瑞起身丢出了量子球，瞬间就将希斯科和阿莱格纳打倒。正准备对付冰霜时，却看到他往自己身体内注射了终极 X， 闪电冰霜侠诞生了，其速度与伤害为一体。城市中两人急速狂奔，冰霜可以边移动边制造障碍，但这一切只能拖延。终极 X 的药效很快退去，他不可能快得过白瑞，于是冰霜利用最后一点速度丢出了闪电冰球，配合挎包中的传送烟雾弹，将白瑞打回了实验室。随之就是希斯科补了一枪终极零。他们的计划没有瑕疵，可惜这一切白瑞早就料到了。之前丢出的量子球不停弹射回到了实验室，轨迹之中就包括了3人的站位。碟中谍中谍啊，白瑞赢了。他立刻启动了传送门，镜像世界里大门打开，艾瑞斯看到了久违的白瑞，可眼前的丈夫又显得格外奇怪，主要是妈的感情啊。得知白瑞打算救出自己，并且利用对抗伊娃时，艾瑞斯开始反抗，他坚决不会放弃伙伴。这是白瑞没有预料到的结果，他加大了传送门的力度，准备把艾瑞斯强行吸出来。虽然奏效了，但离开镜像世界的艾瑞斯不停抽搐，这唤醒了白瑞最后一丝人性。他开始怀疑自己的预料，再看向全体昏迷的小队，白瑞抬手一道闪电摧毁了人造神速力，片刻间他恢复了原样，神速力也一同消失了。此时伊娃还在焦虑中，看了一眼镜子里的自己，他决定把这里变成镜像世界。伊娃带走了一名警员，实施了第一步。在曾经的时间线上，初来乍到的斯旺为了回归未来，夺走了地球1威尔斯的记忆与面容，将对方埋在了路边的土里。但现在一股力量将威尔斯复活，那个男人回来了，就很舒服呀。威尔斯永远的神呢。根据爆料称，
不善言论被开除的拉尔夫将会以全新面容回归客串，主要是负责告别。看来无法见证伸缩人和苏蒂尔邦这对模范夫妇的故事了。另外，神速本尊将会出场，担任本季的反派之一。老杰和诺拉也会回归，具体是出演地球2的闪电侠还是回忆就不得而知了。另一个重磅消息，我们的司机侠兼鸡汤之神兼迪哥也将登场，期待他的绿灯出现。准确来说，我们现在看到的2集应该都是第6季的结尾，却因为疫情临时改变，相当于现在的故事线还没有展开，至少伊娃不会是最终反派。威尔斯的回归让人松了一口气啊，这才应该是阳间人该看的东西啊！我是瓜皮儿，下期见。